鲫鱼挠我了，你看，我钓的是胖头啊，半水啊，水深才多少，1米多一点，鲫鱼全都打上来了。哎呀，这个情况，今天怎么办？被这种东西要闹死了。他也钓了一条鲫鱼，今天被鲫鱼闹死了。我这里也是鲫鱼，我们今天2个打的是配合，同一个窝子啊。这个窝料下去多了以后啊，鲫鱼全都打上来了。过了不久，果然连拥进窝了，终于上了一条。把它弄翻了嘛。鱼都漂亮的啊，漂亮的。这个还很漂亮的。兔子，再溜下去那个嘴巴要穿了。看一下啊，第一条，今年的第一条胖头啊，可以。哎呀，哎呦，下货，今天走红运了啊，上红色的鲫鱼，看一下漂亮吧？哎呦，拎起来啊，又是一条鲫鱼啊，看这条鲫鱼有个2、3斤吧？鲫鱼，啊，鲤鱼吗？鲫鱼，鲤鱼它打不起来的，这是香云鲫啊，你看，有个2斤肯定要超啊。哎呀，闹死了，被鲫鱼闹死了。这就可以的。刘大师啊，你这样压力很大的哎。哦，我靠，发力了。这条鱼力气真大，鱼竿要插水了，看来不小。一直不肯出水，手都流酸了。哦，哇塞！刚开始还没发力。这种连拥没有3、5个回合是不可能流翻的。你这个杆子硬，比我那个硬多了。终于出水了，力气可真大。还在发力。大也不是很大，这倒是粗的。上了，这个大的可以的。又来一条目标鱼，今天的手感有了，爽！这条鱼不按套路出牌，一直往左窜，往左窜。往右窜，往右窜。往左窜，往左窜。还行啊，又是一条。哎呀，好累。这就是今天的渔获，3条胖头，还有鲫鱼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麦子钓鱼，也欢迎关注我的公众号麦子钓鱼。